今天另一块内容啊，咱们说过关于 MySQL 这4部分内容需要大家掌握，还有怎么样？是不是 JDBC 这块儿？是不是 JDBC 呢？这代码比较简洁，那么需要完成的就是什么呢？对我们书写的时候必须得呢抽取工具类。那为什么要抽取工具类呢？咱们来看一下，之前我们写了代码的时候，我直接给你看一下。哎，如果我这是查询所有，我后边怎么样？是不是删除或修改怎么样？咔，这么是又一堆写啊。这里面代码你会发现怎么样？全都一样。如果我从里面方法多了，你会发现重复的代码是特别多。那么下面呢，我怎么样呢？希望怎么样对它进行一个抽取啊，对方进行抽取。而这呢，提供了很多方式。这呢，总共来了怎么样？几个版本。第一个，看，这是一堆话，是不是？主要是什么？获取连接和释放资源。当然，这包括什么？注册驱动那个啊，注册驱动那个啊，这个功能呢怎么样？不管是做是跟上改查，所有的功能是不是都存在这些代码？而这些代码呢比较常用，我们对怎么样是使用工具类把它给抽取出来，以达到代码的重复利用的这一目的。这呢提供了第一个版本。那么在这写的时候怎么样？是不是单独抽取了一个方法干什么呢 ？get 是不是 collection 呢？获取连接，然后释放资源是不是也给你来了一个啊？释放资源也来了一个。接下来怎么样？我们是不是也得写一个？然后这怎么样？是不是新建一个 Web， 新建一个 Java Project， 这来什么？是不是 Web 09啊？然后杠什么？是不是还是 JDBC 啊？大写 JDBC。好 ，OK， 怎么了？第一步干什么？是不是新建一个 for， 创建一个类 ？LME 是不是要有啊？你这个一忘记，我告诉你，待会儿代码写完，咔，出错了。什么错？什么不是包的啊？绝对是 class not found 的一个 exception 啊 ，class not found。所以你要记住了几个异常啊，几个异常。所以有的时候呢，出点错误呢，还是好事啊。一帆风顺，反而不是什么好事啊。因为一旦你出现错误的时候，你就怎么样呢？那哥们说一脸懵逼了，是不是啊？好，在这儿我是不是怎么样？是不是新建一个包啊？我直接干一类，行不行？叫什么 ？JDBC utils 杠唯一，第一个版本行不行？是不是来个包名啊 ？cn 点 it 黑马，然后呢点 JDBC 啊，放在 JDBC 里面去，这个包里面去啊。好，点击完成。好，既然是一个工具类，这里面咱们怎么写？怎么写？在这个类里面，我希望怎么样？是不是提供一些方法？来看工具类，在这里面呢，提供获取连接和释放资源的方法，是不是这么干呢？好，在这里面，首先咱们来一个，第一个是获取连接方法，怎么写？是 public， 然后怎么样？是 static， 注意，因为我最终是不是工具类，我是不是需要直接通过类名进行调用？然后这怎么玩啊？什么 void， 你要 void 歇菜了是不是？你最终要拿了连接，你永远都是 void， 那得了，是不是 connection 啊 ？connection， 这儿呢是 get connection 啊，是获取一个连接。好，在这儿咱们怎么操作？别打包啊！记住是哪一个？带个包啊，所以很容易怎么样？一弄就会选错，然后选错之后你会很纠结什么呢？哎，我这啊怎么老是不行，是不是 ？return return。注意啊，我现在这么写，然后很多哥们呢看着我这个，我为了防止是不报错啊，然后很多哥们咔让我这么弄，然后弄完之后，即使获取连接了，这那儿还不改，知道吧？然后一测试发现。怎么老是控制人异常，是不是？执行不了，是不是？所以这儿一定注意啊！你养成这习惯倒没什么。如果你没这个习惯，你这儿呢先就不要写这个，怎么样？直接写代码，写完之后是再改啊。这儿咱们怎么着？是 class 点 forlim， 这个呢是不是写上 com 点 MySQL 点 JDBC 点什么 driver 啊？driver， 好，这是第一个，因为它是工具类，我们最终希望我调用的时候，如果我这儿还抛啊，我这万一抛
谁调用一次都得处理一次，那得多麻烦，对不对？所以我这怎么样？直接 try catch 啊，直接 try catch。好，我这现在 try catch 呢，我就怎么样？抛大个了啊，抛大个。因为后边是不是还有异常啊？这是一个什么 class 多放的一个 exception， 是不是一会儿还有一个什么？是不是有个叫做 cycle exception 啊？好，第一个玩的时候，紧接着怎么办？是获取连接，是 driver manager 啊 ，driver manager， 然后点 get connection 啊，把这个参数给它弄进去。第一个什么？是不是 JDBC 追，然后冒号 MySQL， 然后呢斜杠 local host 3306斜杠数据509里面是没有这个，我还是用昨天那个行不行？用 Web08 那个表可不可以？创建，你们下去就是自己创建，我这节省一点时间，对不对 ？Web08 行不行？然后这儿来个 ROT 是不是？我用昨天表是比较合理的，为什么？因为我昨天写是不是查询所有啊？我今天在昨天那基础上是不是查询其他的，对不对？不是修改其他的。好，这样一来，这儿你怎么样？CONN 是不是这样？是不是有了这么一个连接？然后怎么办？是把这个给它扔到这边去啊？但是扔的时候，你看一下 Ctrl C、Ctrl V、Ctrl S， 怎么样？是报错啊？啊，为什么呢？作业的问题。所以我这怎么办？是往上提一下 connection 啊 ，CONN 等于那儿，然后呢，把这个怎么样？是给干掉。Ctrl S 保存一下，此时是不是 OK 呀？就咱们这搞定，然后都怎么样呢？再写个注释啊，叫什么？获取连接方法。Ctrl Shift F，Ctrl S 保存啊，不是就这样的？好，这是获取连接。好，紧接着咱们得怎么玩啊？是一个释放资源也得来一个。好 ，public 叫什么呢？这儿怎么玩啊？是不是还是 static 啊 ？static 这儿呢？此时就是我释放资源要是不要返回值，对不对？然后呢 ，release RELEASE 是不是 ？release 是不是这里面给来的参数啊？好，我这个测什么呢？根据 ID 来查询，那么此时可能失效3个对象，所以我怎么玩呢？是不是给它3个对象了？我这就不写其他的，我释放我就只写我待会儿测试需要这个释放资源这个方法，因为我们是不是还得写其他的工具类啊？最终那个版本的工具类怎么样了？我把所有的释放资源的代码，这个是不是都给你写上啊？好，这儿给你来什么？叫做 connection， 这个随便对不对 ？CON， 然后呢，逗号什么？叫做 prepare statement， 是不是？是不是这样？注意是哪个？下边那个，知道是 prepare 啊？我意思是你选哪个包？这是 JDBC 的，这是 SQL 的，千万别选错包啊 ！PSTMT 是不是这样？紧接着后边一个什么 result set 对不对 ？set 是不是 SQL 的 RS？ 好，紧接着在这边啊写代码，这边怎么弄呢？判断呢 close 直接就 close， 拿到内容啊，一般拿到数据先得判断，尤其是变量，如果为空了啊，你后边直接调用是不是超异常啊？所以咱们必须得经过这么一操作，拿到数据先校验，先检一下合不合理啊，不合理你就不能拿它用了啊，所以注意，如果咱们这个什么啥玩意儿啊 2S 不等于那后边是不是写内容啊？叫什么 2S 点是不是 close 啊？好，漏进去之后怎么样啊？还抛啊？我说了，这工具类我们一会儿要反复调用。你如果这儿抛了，谁调的时候得处理，那么你每次用它的时候你都得处理一次，是不是很麻烦了？我直接就在这里把它怎么样给解决掉吧。好，在这儿呢，我紧接着在后边去调用，我可以直接写这后边接着写，是不是？就在这儿啊。if 什么 PSTMT 不等于那儿，然后呢后边来一个什么 PSTMT 点
close 是不是这样？快开始 ，Ctrl D 删除，紧接着来个什么 if 什么 conn 对不对？如果它不等于alarm， 如果等于那咱们是不需要清除conn 点儿 conn 点儿是不是 close 啊？关闭一下。Ctrl D Ctrl S Ctrl Shift F 刷新一下，保存一下。好，这些攻略咱们是不是搞定？好，接下来咱们是得测试一下，在这个里面再新建一个什么类，然后我把这个怎么样呢？是不是怎么样？是不是再改个包啊 ？test 包啊？然后这叫什么呢 ？test 什么呢 ？find 现在测试是查询，按照 ID 来查6find 是不是 ID 呀？是不是这么弄？建一个类啊。我这里面是不是只写一个方法？这样一来的话，我一会儿是不是每一个里面都得写啊 ？test utils 虚拟极限是不是 test utils 点击finish， 然后这里面呢叫什么？说测试工具类测试工具类我就写测试工具类了因为这里面这方法是很多那我在每个方法里面怎么样？再给你写注释好，第一个咱们怎么弄？圈test 这个别忘然后完了之后呢，这目前还没有是不是？我先来一个 public， 然后呢 void 必须这么写test 什么 find user by是吧 ID 好，我这个 ID 你其实怎么样？是不是可以传进来？但是我这是直接测试，所以我怎么样？就直接写这个 ID 那么正常你写这个方法的时候呢如果你以后你之前是不是学过分层 ？DO 没有吗？再忽悠我我问过这个问题的绝对学过那么 DO 里面你写个方法的时候呢，一般形式是直接传参，对不对？因为会被别人调用，而那个参数是通过其他层里面传过来的。因为我这要测试，所以我这个 ID 怎么样？是手动给他的。正常信息在这怎么样？传的是传的。然后像昨天我们写的那个 login 方法是一样的，是不是 username password 了？是不是在这个方法里面给进去的？谁调用？是不是我把这个参数给实际参数传递过去就行？这么玩儿。我这就只写这个。好，按照这里面开发，咱们怎么写？怎么写的？对，获取点击直接干获取点击。好 ，connection con 等于什么 ？JDBC， JDBC， 优秀词是不是这个方法是不是点儿？是不是 get collection 这样一来，是不是有了？是不是打包了 ？Ctrl Shift O， 再个包是不是？说 OK 这个是不是拿到了？拿到之后，紧接着第二步干什么呢？获取连接。紧接着第二步干什么？我这使用的是什么呢 ？Prepare 预编译的，所以怎么样？先怎么样？先写 circle 语句这儿呢来个什么 ？string circle， 然后呢等于这儿来什么 ？select 先 from 什么 tbl 杠 user， 还记不记得这个表？where 是吧？是不是 uid 这表记得还是不熟不够熟昨天操作那么久紧接着怎么玩呢？怎么办？是不是获取执行 search 语句对象？是不是玩的？在这里面怎么玩的？是不是 conn 点什么？是不是 prepare statement 直接把这个 circle 怎么样扔进去就 OK， 然后怎么样？是不是给他来返回值？PSTMT 是不是这样？好 OK， 是不是这么干了？完这怎么样？是不是有异常了？还抛我这怎么样？是不是在这直接就运行它了？我最终就调一趟你还抛不能抛了直接踹了
咱为了看着好看一点怎么办呢？我把这几代码怎么样？都摞下来，都放到try里面去，行不行？好，在这儿呢，我把这个没用的怎么样干掉？好，有了这个之后，紧接着怎么样？是不是第四步？第四步干什么？是不是设置参数啊？我直接写这个啊，这是什么 PSPMT 点是吧 ？set 咱们这个 ID 是什么？是不是 int 类型？哪个？是第一个问号，这边值为什么？是不是有2啊？看一下 ，use web 08，然后呢 select 星 from 什么 tbl 杠 user， 是不是有2号啊？啊？别改啊，其他哥们就别弄了啊！我说过这个问题。此时是不是有个 UID 等于2的 ？DSC TBL 杠 user， 它是不是 int 啊？所以我这直接 set int 对不对？这是不是2号啊？完事之后，紧接着下一步干什么？是执行啊，执行查询操作，我是直接写查询的，是吧？是 PSPMT 啊，点什么 ？execute query 啊。好，执行完之后怎么样？上面有点有底啊 ，2S 啊，是不是这样？有了这个之后怎么办？是不是死时怎么办？查询这结果需要便利吗？因为我这不是查询多条，对不对？所以我怎么样？是不是只有一条啊？当然这儿啊，你编一下有没有问题呢 ？WHILE 啊，注意，可能昨天有哥们儿在这儿啊，居然迷糊了，什么迷糊了？他说，哎 ，RS 点 next 是干啥的？他就是判断我有没有下一个，对不对？就判断咱们 while 循环这个不就是这里面给一个 true 吗？对不对？如果 true 怎么样，才会继续往下，是不是？所以怎么样？有怎么样 ？RS 点说 get string， 然后这儿呢，给你一个什么2，这是拿什么？看这儿啥密码啊？有 lame 啊，有 lame， 所以我这儿呢，是不是给打印呢 ？SISO 怎么样呢？把这个怎么样放进去啊？然后呢，加一个中间来一个什么杠，然后再加一个什么 RS 点 get， 还是 string 是不是 column？ 我这就不用 column， 叫什么呢？用 password 了，行不行？是不是两个方法都演示一下？好，这个是根据列名来的。Ctrl+保存一下，完事了吗？是为释放资源。然后刚才呢，有同学问到一个问题啊，第6步，处理结果集。然后有同学问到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他说啊，我这个释放资源直接放在try里面不行吗？行不行？叫什么呢？释放资源放在此处，行吗？行吗？为什么不行？不行的啊！你要想啊，如果我前边这些没问题，然后突然咔一执行这个时候怎么样？发生错误。那么我下边的这个是不会执行啊，释放资源是不会执行，但是我前边获取资源的这个怎么样？代码是不是执行了？它已经获取连接了。如果大量的这样代码出现，你想一下，是不是特别占用资源？那么这是不是我们所希望的？所以为了保证无论如何都能执行这个，所以咱们是不是放到 file 里面去啊 ？file 里，放到 file 里面去。那这是怎么玩呢？是不是 JDBC 什么玩意儿啊 ？JDBC 怎么给提示啊？U6是不是点了什么？是不是 release 啊？是不是 CON？ 然后这个，然后再这个，是完事儿了。然后可能是不是写菜了？是不是我怎么样再摞上去啊？摞上去。
我这为什么上来不咔直接搞上去了？为了推进这么一个操作，我第一次这么去弄，后边怎么样了？上来直接干什么？是 CONN collection， 然后 CONN 是不是等于那儿啊？以后就直接这么写了啊。现在给你们是不是有一个缓冲的一个过程啊？缓冲过程。Ctrl C 等于 NULL， 然后把这个怎么样？是不是拿掉啊？然后这儿还有一个什么 result set 是不是 ？Ctrl C Ctrl V 等于 NULL， 把这个拿掉，保存一下，是不是 OK 了？这样来啊，咱们这个代码呢就写完了啊，就写完了。注释写上。第7步叫什么呢？释放资源啊，释放资源。Ctrl Shift F 保存一下，刷新一下。怎么样？是不是 Run as 测试一下，看一下。说张三怎么样？用户名张三出来，密码是不是也出来了？说我这工具是不是 OK 的？而且这个方法是不是怎么样呢？是不是得来注释啊？叫什么？是不是根据 ID 查询用户信息啊？用户名和密码。谁说用户名密码？这明显的什么是不是星啊？只不过我这打印是给你打印2个啊，又来误导我是不是？好，这是第一个版本的啊，咱们第一个版本优秀这个啊，咱们是不是搞了一个查询的？那么此时你看一下啊，我这里边的咱们这个要求在这上面，这里边呢查询操作已经完成，后边2个案例呢，咱们是把删除、更新和添加的给做一下。好，我把这块呢先给你保存。